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的低配电脑可以玩什么游戏系列视频。今天测试用的设备是 GPD PR Max 掌上电脑，这是蓝洞推出的一款精简版的绝地求生游戏，是完全免费的，游戏的文件容量也比较小，不足2G。它对电脑配置的要求相对来说非常低，最初游戏测试仅面向泰国，现在已经对港澳台地区开放了。不过在中国大陆想要玩的话，还需要通过游戏加速器才可以登录。对于已经习惯了和平精英游戏的玩家来说，在精简版绝体求生游戏中还是需要一段时间适应下的，它比和平精英复杂了不少。以最常见的失去装备来说，和平精英属于智能化失去，而精简版绝体求生需要手动选择失去，对于我这种手速比较慢的人来说简直就是一种折磨。为了测试游戏是否可以在 GPD PR Max 上流畅运行，将游戏画质选项全部调到最低。从实际的运行效果来看，在 1280×720 分辨率下，游戏运行非常流畅，绝大部分时间运行的帧率都可以保持在40帧左右。如果你的电脑和我电脑一样配置比较低，又想体验原味的吃鸡游戏，那么精简版绝地求生就可以尝试一些了，绝对不会浪费你的时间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，如果你喜欢本视频的话，请求转评赞三连，同时也欢迎关注我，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视频。如果你有什么其他想要测试的游戏，欢迎在视频下留言评论，下一期就有可能会是它了。